提醒大家个事儿，甲流感冒后的咳嗽止不住，别乱吃药。呼吸科医生啊，教你一招科学的应对方法。很多人感冒之后呢，身体慢慢恢复了，但是呢，咳嗽却一直止不住，吃了一堆的药，症状还是反反复复的。晚上咳得睡不着，一受刺激就咳嗽不止。我跟你们讲啊，这个很可能是你药没选对。一般感染之后呢，出现咳嗽是因为免疫系统和病毒大战了一场，呼吸道呢就像被洗劫过的战场，受到了损伤。所以呢，只要稍微有一点刺激，就会咳个不停。就算不咳嗽呢，甲流也会导致呼吸道黏膜可能变得比较敏感，导致气道高反应。这里啊，给大家分享一个使用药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。这个药啊是中西医结合的配方，其中菠萝蛋白酶呢是从菠萝提取出来的，不仅能消炎消肿，还能辅助的抗感染。另外一个成分就是猪胆粉，源自医圣张仲景的《伤寒杂病论》，能够清热润燥、止咳平喘。而且啊，它不像有些药，比如说还有右美沙芬、麻黄碱的，不会让人上瘾。像慢性支气管炎呐、喉炎呐、哮喘呐，还有其他一些需要长时间修复的呼吸道疾病，都能用上这个药。家里可以备上点，有备无患。吃对药的同时呢，日常护理也很重要，多喝水，稀释痰液，注意保暖，少吃辛辣的，避免刺激气道。要是症状加重了，一定要及时的去医院做进一步的检查。家人们，你都记住了吗？觉得有用的话呢，赶紧点赞收藏，健康路上少走弯路。